绕过去，绕过去！放开我！罗密欧，抛弃你的性命吧！我愿意用我整个的心灵来赔偿你这个身外的空名。那么我就听你的话，只要你叫我做爱人，我便可以重新受洗，重新命令。从今以后，再不叫卓淼。你是什么人？在黑夜里躲躲闪闪偷听人家的话？我没办法告诉你我的名字。敬爱的神明啊，我痛恨我自己的名字，因为它是你的仇敌。如果可以把这几个字写在纸上，我一定会把它们撕得粉碎。放开我！田阿姨，田阿姨是我是关海。田阿姨，田阿姨，我求你了，让我见见冰冰吧。冰冰不会见你的，回去吧。田阿姨，田阿姨，田阿姨，我求你了，让我见见冰冰。田阿姨。秦明，我是关海，我是你最爱的关海，你出来让我见见你，放开我！秦明，放开我！秦明，我不在乎在我不在的时候你在哪或者干了什么，你出来让我见见你，让我知道你现在很好，我是满足了，你放开我！你为什么来到这儿？外面的墙这么高，是不容易爬上来的。我用爱情的力量飞越了城墙，石头砌的城墙是挡不住爱情的力量。为了爱情，我什么都可以，你们的人是拦不住我的。可是要是我的家人看到了你，一定会杀死你的。我用夜色做掩护，他们看不见我。如果你不爱我，就让他们发现我好。我宁可因为他们的恨而被杀死，也不要因为没有你的爱而活着。也许你说的誓言只是一句话，人家说恋人们的誓言，天神听了都是一笑置之的。你就这样离我而去，我要你也对我发誓，对我说你爱我。在你没有说之前，我已经把我的爱给了你了。再会吧，冰冰，我们在一块4年了，我一直没有告诉你。其实我对我们的将来是有设想的。我现在告诉你，21岁我们相恋，26岁我会娶你，28岁一个新生命的诞生，29岁孩子会叫我们爸爸妈妈。33岁，我们走过了7年之痒。40岁，激情褪去，但是我们仍然相爱。50岁，孩子们有了自己的爱情。60岁，我带着你去旅行。70岁，子孙绕膝。76岁是我们的金婚。80岁。我不再害怕死亡，因为有你在，直到生命的最后一刻。
我希望我先走，或者我们一块儿离开。冰冰，我知道我能给你的不多，但它绝对是我的全部。幸福啊，幸福的夜啊！我真不敢相信，这一切发生的是真的吗？感觉这一切简直像梦一样。冰冰，冰冰，冰，冰冰。冰冰，还记得吗？我们说好的，一辈子，永远在一起，谁也不离开谁。我以后永远都会和你在一起，一分一秒都不离开你。你也永远和我在一起，好吗？谁听过分手的歌，许下过的承诺，懂得迁就我，人潮再多疑，谁说过太多，谁想的不是真，却走散了你我，曾经清楚着爱过。来吧，无畏的香港，你绝望的领航员啊！